你想回去看看有没有这么大一个吗？睇下有冇圖文不符。好，我剛剛有看到這個很神奇的東西，江江，你猜它是什麼？佢係年輪蛋糕，但係點解個色咁嘅？朱古力。哦，不是，它是烏賊的汁，魷魚的那個墨汁做的年輪蛋糕。食唔食得㗎？而且你看這兩個字，限定。 Oh my god！ 這個要不要買回去吃吃看？買。但想象不出來它的味道到底是什麼，對不對？佢應該要係甜嘅，我哦，估。甜的嗎？或者是鹹的粥 OK， 買回去就知道了。 こんにちは。こんにちは。あ、私はリンサです。私はバイバイです。あ、はじめまして。よろしくね。お疲れ。啊，綺麗。不自覺的講起日文來了，很像來到了以前的日本的感覺。 冇錯，嗱，我哋而家喺呢條街咧就叫東茶屋街。啊，喺金澤咧，其實有3條類似咁樣嘅茶屋街嘅。哦，應該話呢3條茶屋街都保留咗以前江戶時代到明治初期嘅面貌。你睇下，一陣我哋行嘅時候咧，仲會見到好多金箔。金箔，冇錯。金箔，嗱，金澤咧就係呢個盛產金箔嘅重要嘅地方。全日本咧99.9%嘅金箔啊，都係金澤出去。哇！所以嘞，我們等一下會是一個很優雅、很貴婦的金箔之旅咯。冇錯哦，那怎麼好意思啊？係啦。我們剛才說要當貴婦，就來一個金箔冰淇淋哎！我第一次食到咁大片嘅金箔咯。這個金箔呢，平常都是撒在一點點上面的，不過我們這個是整片的，哦，快融化了，我們趕快吃一口。你都係啊！我成嘴都係金箔啊！但係其實咧，金箔咧，佢就冇味道嘅，佢就係睇落好奢華，好開心，食落好貴氣，但係個味道咧，其實係冇乜味道。沒有味道。除咗金箔雪糕之外，呢條街仲有一間金箔章魚燒好出名㗎。有個賣點就係老細會喺客人面前貼金。 見到老闆咁駕輕就熟咁將輕飄飄嘅金箔貼喺章魚燒嘅表層嗰一瞬間，真係好療癒啊！我哋兩個睇到出晒神。在日本，很多個地區都吃過章魚燒，我都沒有覺得特別的喜歡。但是在那邊呢，不知道是不是金箔作祟，吃進去的時候就發現，哇，很厲害！它的外面的皮烤的有點焦焦脆脆的，然後裡面不太像日本其他的章魚燒比較偏軟，它是有一點點的彈性 Q 的，然後中間的章魚又是新鮮又很好入口的那一種，就覺得那一顆章魚燒我真的是很完美。其實呢間章魚燒之所以咁好食，有個重要嘅原因就係章魚燒嘅面皮係用咗7種天然高湯製作而成嘅。 清爽又帶層次嘅口感，先可以令人回味無窮。食入去軟綿綿咁化喺口入面，連我都念念不忘啊！林莎，唔好太傷心，我哋下次會再嚟㗎。飛仔，你跟我說啊，這裡啊有很多金箔產品的時候，我就覺得如果有金箔的彩妝的話，一定很棒。然後今天你帶我來這家店，有很多，而且彩妝，其實我對彩妝還是有一點研究的，這是眼影吧？
你觉得像我们平常化妆的时候，都想要眼睛亮亮的，bling bling 的感觉，兴奋。像你今天就有一点点亮亮的，我在想，应该没有比金还要再亮的东西了吧？冇錯，对不对？你睇下，可以試用看看。佢真係成塊金箔喺上面啊！哦，好亮，好奢侈啊！哎，它其實很細耶。我今日平時搽眼影咁樣咧，其實咧我要落好多層，跟住佢先會有啲色咯。但係呢個你搽咗一層咧，就很顯色。色，很顯色，可以。係咪要買啦？可以。眼影之外，它還有這個蜜粉，是在你的手上。哇，佢又可以好整亮啊！佢超細緻啊啲粉。我剛剛就在想，說會不會有金箔嘞？我們平常想要亮亮的，一定嘴唇想要嘟嘟的，嘟嘟唇，嘟嘟唇，它就有這個唇蜜。啊，睇下先。喂，你來擦上去看看。嗯，好亮哦！很想親哎，你後面有鏡子，你看，很亮哦，很亮哦，而且很好看。會油嗎？我覺得唔會有啊。會有我覺得佢係好滋潤，我覺得水性比較多。哦，而且沒有很黏的，是水潤的。水啲嘅。哦，這個也可以耶！沒有想到在金箔的故鄉金澤，有除了好吃的冰淇淋金箔冰淇淋之外，有一系列的保養品、彩妝品。我們回去直接變金箔美人了，成個人都金箔，閃到發亮了。有一間燒果子店，好得意，嚟親一定要食嘅。哇，可愛的燒果子，邊度啊？呢度，你睇下，拔到有形狀㗎。哇！快啲入去！你知唔知呢個又可愛又迷人又靚仔嘅喺邊位？我當然知道啦，我可是有做功課的。它呢就是石川縣的吉祥物百萬先生百萬桑德斯。超級可愛的，而且胡子，它有胡子，而且長得像不倒翁一樣。冇錯，嗱，只要見到佢咧，代表我哋一定好好運。而且我現在才知道，原來你要帶我來吃的是百萬桑的果子，哎，好可愛啊！卡哇伊，我的是豆腐奶酪口味的，你的嘞？我嘅係吉士卡士達，你又吃卡士達，太無聊了你。哇，你身為一個美食節目的主持人，你出來外面應該吃一點特別的口味吧？你看我吃豆腐奶酪，你有聽過這個醬嗎？冇，沒關係，等下分你吃一半。OK，哎，捨不得吃啊！我真把它頭咬掉了。咁可以嗎？那咬屁股好了，先吃後面。它的奶酪啊，它是熱熱的。平常我們吃的奶酪都是涼涼冰冰的。不過呢，它做成這個燒之後，裡面變成溫溫熱熱的，然後咬下去會融化，像奶油的感覺，然後有一點點豆香氣。嗰個口感咧比較厚，但係平時食嗰啲 cream 可能係薄啲、輕啲，呢個咧就會覺得啊好正，真的，而且它不會太甜。另外一個口味給你試一下唄，想吃奶油就吃吧。珍珠蘭的奶油好吃，這個奶油好香啊！它是香草奶油的，你看裡面還有香草籽。係啊，有啲黑色一點點。我喜歡的奶油呢是像這樣子的，就是比較有層次的。因為其實咧喺香港食開，如果係食類似咁樣嘅我哋雞蛋糕啦，雞蛋糕脆脆的，呢度咧就比較軟熟啲，係啦，而且咧入邊喺香港食到嗰啲，佢會再 creamy 一啲，再軟熟啲。但係呢個咧，我覺得佢係好厚實㗎。哦，同你講一件事，我特登帶你嚟呢間鋪頭咧，係有啲目的㗎。你帶我來這裡有什麼目的？不是就是讓我吃這個好吃的果子嗎？因為我知道，你啱啱破咗100萬 followers。百萬先生哦，對，因為呢，我們來四川旅遊的這個時間呢，剛好
萬粉絲啊！所以來慶祝的嗎？冇錯。哇！嗱，係咪石川帶俾你好運啊？那我也是100萬的愛你哦。好水，很幸運哎！來到石川這個地方，剛好粉絲破100萬，就好巧哦。我覺得一切咧，冥冥中自有安排。對，冥冥中注定的，我覺得很幸運。謝謝石川帶給我的美好，還有100萬粉絲的支持。快點，快啲啊！要開箱了。食嘢。記不記得我們在那個烏賊商城？冇錯，買的伴手禮。哦，這個一包呢只有5個，咁珍貴，一次就可以吃得完了。我跟你說，原來係咁。媽媽，這個是能登的那個伊卡煎餅，就是魷魚煎餅。魷魚煎餅，還是煎餅，而且它每一個都這麼大一片。係咯。覺得這個送禮還不錯，如果你要送朋友的話，這樣，好香哦！一打開就勁大陣魷魚味，可以變芳香片，太誇張啦！成間房都係魷魚味，很香誒，好醉，好中意呢個啊，就係呢個感覺，好食呢個。這個是魷魚墨汁的年輪餅，應該是甜甜的。方向盤，好可愛，有味道嗎？是巧克力的。係咪俾人呃咗啊？等一下，它是巧克力味。哦，是巧克力吧？我有聞錯嗎？感受一下，真係有墨魚嗎？這裡面，不過是好吃的，就是我們太執着在找那個味道了。因為我哋係人哋咧想食好食嘅嘢，但係我哋咧想食獵奇嘅嘢，我哋想食到個墨汁。唔緊要，起碼佢係好食嘅。對，我覺得這幾天在石川，我發現這裡真的好好買呀，